这台点歌机呢，我已经使用了1个小时了。首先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它的音质，来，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其次就是它的点歌方式，可以扫码点歌、触屏点歌，都很方便。它还可以翻盖收纳，拿出我们的2只麦克风。2只金属可充电麦克风，还有啊，它不仅可以当做点歌机，还可以当做回音壁、有线、无线音响来使用。这么丰富的接口决定了它的功能扩展性。那么什么人群适合呢？如果你只是想单独唱歌，摆放空间有限的话，那么这款就适合了。或者你是露营党，搭配这个肩带，户外唱歌也是不错的。目前这款呢，只需要500多就可以了，终身免会费。快点点击了我的头像了解吧。